呀，走。又有个老师找我去给他装个机。电量不足，请及时充电。哎，你好。都在里面哈。对，因为坐过去方便点。好的。以后帮我10月以后记得帮我装好了。肯定的。
呀，走，太肯慢。哎，我走开。白忙的。就是啊，我说他是老大啊。哼。然后。
该设置的我都给你设置了，嗯。好。剩下就是那个灯光，你看你在啷个调一下都是。嗯，好的。好的，那我都准备溜了。小猫咪，小猫咪。好的，那我走了，兄弟。辛苦了，谢谢哦。哎，没事。慢走。